你知道以前在博王府，你还是博王妃的时候，我最喜欢每天的什么时候吗？黄昏，意味着一天的劳碌就要结束了，而我回去就可以看见你，看见你傻乎乎的在博王府等着我。我一回来，你就叫我一声殿下。 那一生让我一天的疲惫都烟消云散。那我离开博王府，来到晋国以后呢？我每天都让自己忙到深夜，没有心思去想你。但也很奇怪，回去的时候。 还是能听见一声“殿下”，可回头一看，什么人都不在。有时候更会像行尸走肉一样，走到你的房间，里面一个人都没有。以后不会了。 怎么会有一个人可以影响另一个人的心这么强烈、这么深？少甜言蜜语了，我就不信，我离开你这么多年，就没有任何一个女人让你牵肠挂肚。没有，你是唯一。 胡说！瑶姬浑身上下都散发着魅力，你们两个在一起这么长时间，我就不信你们两个就从来都没有暧昧过。真的没有，你太不了解夜煞平常的训练有多艰苦。那可是美艳动人又体贴的瑶姬哎，我就不信。 你连一丝丝的遐想都没有，真的没有。你说实话，我不会生气的。真的。那夔州城的那个花魁，绿芙姑娘呢？ 你心真不错，这么久的事情我都忘了。不知道当年是谁亲口说的，那绿芙姑娘何等的娇媚动人，取悦本王。哎，也不知道那年，后来这绿芙姑娘表现得可好了。 那年，明明说只有我可以逗你开心，一说到丽芙姑娘，你都习惯了黑的深邃，在夜夜无味，担心追的雨还照亮谁。 话还没说完呢，都你说，该换我说了吧？我们聊聊吉冲好不好？啊，还有那个什么，差点交往通州少主，是不是？你明明知道从小到大，我只知道你死心塌地的想着我，为我在夔州城连退数十位囚禁者。 臭美！怎么会有人吃醋、闹脾气，都这么惹人怜爱？
如果我们下半辈子都能像现在一样一起散步，那该多好啊。